全员纹绣雅兹哥哥阿斯特洛全员纹宾离世后，经纪公司顾及他心理状态，宣布纹绣雅暂停演艺活动。六日是纹宾的49季，纹绣雅在社群上分享过去和哥哥一起练舞的影片，让粉丝看了都相当不舍。而近日纹绣雅主持的音乐节目 NBC Show Champion 表示，纹绣雅将回归岗位主持14日的直播。所属经纪公司也回应，纹绣雅以 Show Champion 作为起点，也将重启团体活动，公司会以艺人为第一优先考量，将会全力支持纹绣雅和 Billy 的活动。纹绣雅时隔近2个月回归，就像在给哥哥的信中和哥哥约定的一样，以后不会再哭了，会多笑一笑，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幸福下去。相信在天上的纹宾也会替妹妹加油的。